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新一期的节目。前几天呢，我们做了一期关于回国的节目把目前呢主要的几条回国的途径呢做了一个汇总和分享受到了大家的欢迎其中呢，我们提到了我们蜂鸟旅游的客人从欧洲中转真正的中转回国这条途径呢进行了分享。很多的人呢对这条线路非常的感兴趣但是呢也有一些疑问就是说这个途径是不是有官方的说法靠不靠谱？还有一个呢，具体的操作，比如说在中转区怎么检测的需要多久等等很关心这些细节今天这一期节目呢，我们就来跟大家呢尽我们所能分享的仔细一点。收看过我们这个频道的观众呢，可能都会知道我们这个频道主要是为美国华人服务的，会分享很多实用的经验。如果你订阅了我们的频道的话，那么我们有新节目你就可以收到通知所以呢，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们的频道的话欢迎现在花1秒钟的时间订阅我们的频道。下面我们就来详细的讲解从丹麦中转回国的这条途径。我今天这个节目的背景呢，就是丹麦的国旗。我们下面呢就来看丹麦哥本哈根回国的具体细节。好了，现在呢，我们就是在中国驻丹麦这个大使馆的官方网页是6月29号更新的对于从丹麦回国的申请健康码的重要通知，而且是最新的通知这个上面呢就有说明。我们来往下看。那么这个检测的要求第3条，至丹麦始发人员我们显然不属于这一类。我们来看第4条，重点是第4条经丹麦中转赴华人员第1条就是说，你要在驻在国出发前获得中国驻当地使领馆颁发的有效健康码。那我们从纽约、从旧金山反正从美国的任何地方，你到丹麦到哥本哈根，那么你要获得中国驻美国的总领馆、大使馆颁发的有效健康码提前48小时、提前24小时这些检测我们在美国这一端我们蜂鸟旅游呢都是可以协助大家的，大家这个是不用担心的抵达丹麦后按要求完成这个检测申领健康码。那这个地方呢也是大家非常关心的，我们蜂鸟旅游的客人成功的经验在这里跟大家分享。就是你到了丹麦以后，比如说你早晨或者上午到了之后呢，在中转区就有这个机场设的检测点，然后很快出结果，非常的快但是价格不便宜，应该就是那种快速的检测是核酸不是抗原所以它的价格比较贵付丹麦克朗这个呢折算成美元大约呢要500美元所以这个是费用是不便宜的但是呢你要整体考虑从这个哥本哈根欧洲中转的好处。第3条呢，他说你在填报的时候呢，要在系统里选择这个丹麦权威检测机构在机场设的这个检测机构这绝对是权威的，所以不用担心。他下面呢，他还告诉你申请健康码的时候，同时需要上传就这些东西，对吧？就告诉你怎么弄。这个网页上呢，它下面我们都可以看到中国驻丹麦大使馆这个附件，什么新冠疫苗接种声明书居住证明。什么自我健康监测表这些附件呢你可以填上准备好，但是有些呢这些都是以前在美国回中国都要有这些声明书什么等等，现在都取消了。那既然这个中国驻丹麦大使馆他现在还写着这些东西了，反正准备也不麻烦所以是很容易解决的所以呢，我们现在就看这个网页。中华人民共和国驻丹麦王国大使馆官方网页上了有说了可以从这个丹麦中转赴华这就是这样的一个过程。而且呢，我们蜂鸟旅游的客人从旧金山出发，然后飞到哥本哈根，从哥本哈根然后再飞回上海这条路线非常的成功所以呢，这个经验是可以分享给大家，大家是可以根据这个路线呢去安排自己的回国计划的。这里呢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关于这个航班机票的事情。因为你要飞嘛，你要中转嘛，那就要去找航班大家很多人呢他们可能没有查询的经验这举一个例子，这也是实际的这个案例那我们的客人
就是从旧金山飞到哥本哈根，然后呢从哥本哈根中转飞上海。这个屏幕上给大家列出来的呢，这行程就是这个样子的，日期只是一个举例了哈。这个机票的价格大家看到啊，这个只是一个参考，因为这个机票的价钱呢，涉及到的因素比较多，就是你提前多久买，你买什么时期的航班，这个价格都是，可能差别非常的大啊，所以你要问什么价钱，这个我们一般的不太好回答哈，这个都是要具体情况具体分析，那大家有看到啊，这个 SAS 的航空，假如从这个10月7号从旧金山飞这个哥本哈根，对吧？然后这个航班号大家都可以看到 SK936，对不对？这个是 overnight， 在旧金山下午4点25，然后隔夜，然后到了这个哥本哈根。到了哥本哈根之后呢，当晚就是晚上的航班11点55，就是第二天的中午到哥本哈根，然后当天晚上7点55就离开飞上海。当然在上海也是过夜基本上就是这么一个行程这是我们客人的他就这么走的这是给大家一个启发。你不管你在哪一个城市，你要自己去找这个机票，只要这个时间合适你就可以走而且这个机票价格你要能接受。那它这个停留的时间，中午到晚上8点，就是说在哥本哈根机场停留的时间也就是8个小时，做核酸很快申请绿码也很快。所以呢，这就是我们说的，目前除了直飞之外最省事儿的就是这种方式。你从欧洲走不涉及到签证，因为你在中转区不出机场，那么非常的便利机票价格呢也比直飞的航班那是要便宜非常非常多所以呢我们跟大家介绍的这个欧洲中转的这个路线刚才我们讲了，在哥本哈根这个大使馆这个中国的大使馆的官方网页有官方说明，然后呢这个航线是也是有的，而且这个检测的具体情况也跟大家分享了。所以呢，相信这几点大家掌握之后呢，就可以根据自己在美国所居住的城市找到你合适的航班，然后就可以通过这种途径回国。好了，以上呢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内容，希望对大家这个回国呢有所帮助如果你有什么好的建议，也希望呢可以跟我们分享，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者加我的微信都可以如果你有其他的问题也欢迎加我的微信进行了解。好了，感谢收看，咱们下期节目再见。